最新公布的这个 Express Entry 分类邀请，它到底是什么？我们什么时候开始真正的实行分类邀请？官方给的答案呢，目前是说2023年夏天，可能6月、7月、8月，也许就是这3个月之内。当然，首先注册意义我需要满足 CEC 或者是 FSW 或者是 FST， 但是注册进意义之后的话呢，需要从事下列各表中的这个职位，在过去3年里，境内或者境外都算，从事一个职业连续达到6个月，这个是比较特别的一点，所以一定要注意。这个优先的邀请分数预计上是肯定会比 General 的那个邀请要低一些，但是具体分数低到多少，包括是不是每一次只开这个类别，或者下一次我开那个类别，或者是每一次都开，这都是我们现在不知道的事情。但是可以确定的是，那对于 General Draw 的这个邀请的申请人来说的话，那分数一定会水涨船高了，因为名额被挤走了。哪一类的申请人他会得到优先的邀请，也跟我们之前预测的其实是差不多的。医护、科学，然后的技工。医护类的话呢，目前有35个类别的行业，外科医生、家庭医生、兽医都在这边，中医和治疗师，中医和针灸按摩，然后临床的检验学家，然后还有超声护理助理，药房的药剂师或者是药房的助理，那职业护士就不用说了，营养师。下一个我们下一个可以过到 STEM 职业。STEM 职业的话呢，有24类，就是 Science, Technology, Engineering and Math 计算机的工程师、开发、软件开发、网页设计、网站开发，像程序员、数据分析、数据科学家。那下一类的话呢是技工类，其中是有3个是需要指定的这个证书的，供暖制冷和空调机械师、水管工和电工、电焊工，剩下的都是不需要强制技工证的。其中有一些可能是比较好去从事的，像住宅和商业安装和服务，游泳池，就像这种窗帘这个是一个比较好做的。那木匠也并不需要有任何的证书在手里。然后我去年也有一个是木匠的申请人，他也并不是学这种木匠的专业出身的，但是他是由于兴趣爱好，通过1年的工作呢，他去年也是走了这个木匠的这个专业，安省的技工。我们下一个是交通运输类，像我刚才提到的卡车司机，卡车司机是需要有一个专门的卡车司机的牌照，卡车司机去年11月开始可以走EE，被归为一个技术类的行业。最后一类的话呢，就是农业、园林园艺主管、农业主管，这2个是主管的类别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屠夫，屠夫在这边的话呢，主要是切肉，他会给一些仓储式的，或者是大型的，或者是零售的都可以，跟卡车司机一样。入门的门槛不高，但是就是可能要稍微辛苦一点。